啊，所以这个馆纯粹是要给咱的家属，吼、哦，咱给咱的神灵，哈、哦，伫咱人生的价值最后一个路程，哈、哦，会当有一个较好的环境，吼、哦，会有一个较好的服务。所以今仔日我伫遮吼，也要先，咱遮乡亲哈，带有啥物意见，啊，会当来大家互相哈，来讨论。今天在座伫遮的大家拢讲是不是反对？反对！啊，今仔咱反对的理由是安怎？今仔第三者是不是以后第三地拢要发展市场？发展同胞们，搞好团队！好，你看到吗？今仔发展同胞们，发展同胞们啦！咱遮乡亲哈，带有啥物意见，啊，会当来大家互相哈，来讨论。